今年4月底返乡到台南善化区电厂厂址附近的居民，大都反对在当地盖天然气发电厂。反对的理由主要有：一、选址不当；二、反空污、反高温。让我们来听听看电厂方面是如何回应。依据电厂的说明，一要考虑天然气要如何送过来，还有另外一个重点是，电厂发电以后，电能否送得出去，能否安全地送到用电中心。电厂需建立在主要的用电需求中心，方能确保供电平衡，以避免因系统供电不平衡而造成停电的风险。尤其本地区经济建设及人口正蓬勃发展中，更需要在此新建电厂以稳定区域电网。有关电厂空污排放是否会对地方造成影响，让我们来问 ChatGPT 吧。请问燃气电厂空污是否会对地方造成影响？燃气电厂的空污排放通常比燃煤电厂低，但仍有可能对周遭环境造成一定程度的影响。它的主要排放物有氮氧化物、二氧化碳、硫氧化物。氮氧化物可在大气中形成臭氧污染，会对呼吸系统造成伤害。有关二氧化碳，燃气电厂的排放量比燃煤电厂低，但它是属于温室气体，会加剧全球气候暖化。而有关硫氧化物，燃气电厂的排放很低，但仍可能造成酸雨等问题。为了降低燃气电厂的空污排放，电厂必须采取多种措施，例如采用高效排放控制技术，建立污染物排放监测系统等等。此外，政府和环保机构也需要加强监管，确保燃气电厂的空污排放符合相关法规标准。关于空污问题，电厂又是怎么说的呢？根据电厂的说法，电厂运转后，该区域空污总量会下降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承诺比法规更严格的排放标准，而且环保署针对空污有一个 1.2 倍空污量抵换之规定，也就是每排放1公斤之空污，就必须先在该区域设法减少 1.2 倍之空污。而要如何达成该区域之空污抵减量呢？电厂可透过环保署平台，或与该区域县市政府合作，补助汰换老旧车辆，或补助电动公车或垃圾车，来减少移动污染源，以改善空气。因为老旧汽柴油货车、巴士及机车等移动污染源才是空污的元凶。依庄秉杰老师于3月21日的脸书发文，如果9位电厂的增量可以由车辆污染的减量来抵换，不但氮氧化物的排放可减少，还可以减少燃油车辆废气中的铅及六价铬的排放。不但改善了台南市的空气，还会减少车辆废气中的重金属。核能机组陆续除役，就是由燃气机组补足电力。不盖燃气，绝对是减煤速度停滞或增煤。但是居民到底还有哪些忧虑呢？是一个非常优质的一个住宅区，那边的民众很不容易在那边买了一栋房子，现在发生了这个电厂要设在那边，当然民众心里面非常惶恐啊。这个电厂未来会不会造成这些民众有一个危险性，或者是有一个不确定性的一个因素会爆发？所以民众一定非常反对啊。而民众到底惶恐忧虑些什么呢？让我们来听听居民怎么说。有位居民跟我说，他最担心天然气储槽，因为天然气储槽不会只盖一个，最少都是3、4个并排，只要烧一个，绝对是连锁爆炸的，这太危险了，这不是开玩笑。
针对这点，电厂又是怎么说呢？经请教电厂人员，他说，他们电厂厂区没有储槽设备，不会有爆炸风险。他们的天然气是从中油新式配气站用地下输气管线送到电厂的。天然气管线全程长3公里，没有经过人口稠密的居住区域，所使用之天然气与家庭用天然气是相同的。家用天然气也是透过输气管线接到住家，但电厂输气管路的安全检查则是更加严格的。也有居民说，生活中时常见到瓦斯桶爆炸，把房子炸得东倒西歪，好恐怖。有关这点，电厂说明，家庭用桶装瓦斯是液化石油气，而不是天然气。液化石油气比空气重，会沉积于地面，而天然气比重 0.62 比空气 1.0 轻，如有漏气会往上飘散，与空气结合会降低浓度，挥发散去。也有居民担心高雄气爆重演，电厂说，高雄气爆之化学原料是丙烯，丙烯较空气重，易散时会沉积于地面，不像天然气如有漏气会往上飘。依云科大专业团队所做风险评估，本厂输气管线风险是非常低的。当然，再怎么说明，居民还是担心会有万一，而不愿电厂盖在住家附近。要电却不要电厂，这是目前所有电力建设所碰到的问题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其他看法，也欢迎留言指教。谢谢观赏，下次再见了。